要好轻松呀，运气上有点要。哇，这么子，你的300啊70小贵啊，这上去了吧？，7万块一箱啊，看一箱。哦，可以的，哎，差不多，一点。我操，这么勇猛！我操啊！图大挑战这个坡上去了就是一条盒子啊，一条盒子的奖励，淡底了，大把来了！我操，上去了！我操！啊，开始了！我操！哎，卡住了！来了，第2把来了，速度慢了嘞。看一下第3把。哎，不要掉油啊！我操！来了！我，哎呀，怎么又掉油了？这一把怎么样？哎呀！我操，这么轻松！我操，这什么情况？来了，开始了！我操！哎，卡住了！我操！哎，第2把又失利了！我操！哦，这什么情况？又倒半轴！第1把开始了！怎么样？一把就上！啊！我操！这里不会倒半轴了！我操！没抓地力！好了，来了！第二把！我操！又倒半轴了！名字都别说，别瞎说，哪会断半轴？打个300哪会断半轴？不准说，断了也不准说。没断，误会一场啊！不断，你看上来那么不跑主观跑起，不上来了。来。倒爬成功啊！哎，输早了吗？看一下 B 沟40啊！这动力好像速度不够啊！哦 my god， 上去了，40上去了！哦 my god， 优秀！我操！500的啥瓜500，现在都500了。呀！现在可以主动的看一下他的。我操，长波啊！这一把够了，这个速度够了。加油了，姐姐快点加！看不见车了，上去了。第2辆越野车骑。厉害了！牛逼啊！牛逼！我这个跑热心的还是。我操！大蝴蝶，妈的！毛子！他来了！